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大师。OK， 下面玩的游戏是《神魔之塔》，那现在我们要来玩的是《库拉皮卡升华技能》这个故事的剧情哈。然后升华的话，基本上都非常的简单，基本上都是一个关卡或两个关卡就结束了。好，然后这次跟猎人的合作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所以大家可以花点小钱去抽个卡吧。好，半空中强光并联，库拉皮卡自光芒中出现，并往地面掉落。他立即反应过来，重整姿势，稳稳落地。这里是从没见过的地方。这时身后传来异响，库拉皮卡放空念力，巨线化手链，并将无名指追魂链挥向身后。哇啊！等等我，我不是你的敌人，我是来帮你的。好，六颗光珠是吧？你身上有着不可思议的力量，你究竟是什么人？ 我叫风头，只要你能完成我交给提出的任务，我就可以把你送回原本的世界。看你的样子，不像在说谎。六颗是吧？刚好六颗。砰砰！哦，一关而已，是不是？把详情说给我听吧。很简单，只要在这个沉默时间内找出珍贵美食便成了。你当以为是猎人考试哦？库拉皮卡想追问下去，风头却晃出魔法阵逃逸而去。库拉皮卡在附近继续打听，得知千年果树即将要结果，结果是极为美味，便前来千年果树生长的秘境高山前。这位小哥，你也在拿千年果实吗？你要是珍惜自己的命，还是不要去比较好。发生什么事啊？哎，有凶猛的妖怪埋伏在山的路上，他专门猎杀来取果实的人，已经有数十人上山后不知所踪了。原来如此，谢谢。你真的要去吗，小兄弟？你长得这般瘦弱，一下子就会被打倒了，还是放弃千年果实，乖乖回去吧。很遗憾，我有不能放弃的理由。库拉皮卡不顾农民的劝阻，执意上山。越往上走，山势变得更为陡峻，但库拉皮卡一脸轻松，背手在崎岖不平的山路行走。这时，一道巨大的身影悄然靠近。好，好，再来第二关。好，第二关，尚未消逝的愤怒，消逝的愤怒。库拉皮卡，为了回到原本的世界，库拉皮卡来到千年果树生长的秘境高层前，并开始攀登。途中有道黑影却从后靠近，扑向库拉皮卡。察觉到气息的库拉皮卡，以无名指的锁链追魂链，反袭向黑影。黑影连忙仰后，腹部吐出银丝连在崖壁上，把黑影扯过去，避过库拉皮卡的反击，并攀附在崖壁上。库拉皮卡转身看到黑影真面目，一只巨大的蜘蛛妖。呀，想不到你竟反应得过来，看来你并不是寻常的登山者了。你就是传闻中的妖怪，为什么要袭击登山者？连毛都不是理由之一。最主要的理由是看那些人求饶的表情，让我心情很爽快。无论他们怎么样求情，最后亦只会被我杀死而已。扎斩啊！赤豪也真是罕见呢。哦，只叫你是蜘蛛。库拉皮卡最讨厌看到蜘蛛了。我九颗哦。像你这种脆弱的人类，怎么可能打倒我？好，这边绿一下猪吧，小心绿。绿太少了。1234567 8 9刚好9颗了。
啊，再过不了吗？哦，可以可以可以，还好天降。Nice， 太吵了，闭嘴。还有两关。库拉皮卡挥动右手，无名指的锁链追回链顺从他的意志朝蜘蛛妖直袭而去，但对方的身影突然消失，蜘蛛妖吐出蛛丝啊，借蛛丝之力瞬间绕到库拉皮卡的后方，库拉皮卡迅捷避过蜘蛛妖并想反击，但对方再吐出蛛丝灵巧地避过，你碰不到我的，哈哈哈哈。蜘蛛妖像是喧嚣之声的力量，反复吐出蛛丝，我怎么吃萝卜？在库拉皮卡肆意移动，如鬼灭般让人眼花缭乱。不需要捉住你。什么？你捉住我蛛丝想怎样？因为绝对时间的力量而被强化的库拉皮卡，利用蛛丝把蜘蛛妖的身体拉过来。不可能，像你这柔软的身体，啊！以死偿命吧。库拉皮卡右拳正击中蜘蛛妖，对方随即吐出白沫昏过去。库拉皮卡收拾心情，重新起身登上山顶，来到高耸入眼的千年果树前，正想摘下果实之际，一把女生打断了他的工作。你这个偷果贼，又住手！好，与龙骑士们之战，好，升华山。库拉皮卡正想摘下千年果实之际，突然一男一女现身。那千年果实是我向日葵的，这棵树是你的所有物吗？这，他说的没错，这个秘境树和果实，你根本没有任何证据证明是你的。如果听我说，想把它摘下来，就不会有这个麻烦事。不可以，果实还没到最好吃的时候，怎么能摘下它？果然，客人你除了战斗以外，就什么也不懂。你在说什么？我这么完美，总会有不懂的事情。很抱歉打扰你们夫妇吵架，我必须要得到这颗果实。我和他才不是夫妇，我是绝对不会让你抢走我的果实。等等，我们先冷静商讨。一言不合就打起来了，这应该很简单吧 ？OK， 废话少说，哎，只能应战。蛮强的呢，打到他不怎么痛。心智好，这人比想象中的厉害，虽然不想借用白龙的力量，但就这样输掉，我更不愿。嗯，好，第三关结束，基本上升华关卡都蛮简单的啦。科雷朝天唤了一声，一条白龙自天际俯冲而下，直袭库拉皮卡。来势之凶猛，让他抖手。精神应付，然而有人先一步挡住白龙攻击，是一条与白龙身形相诺的红龙，叫向日葵少女跨骑在红龙身上。喂，你为什么要阻碍我？因为白龙一攻击就弄坏那棵树，我不能眼白白看着美食被你糟蹋。你这个自顾自的笨蛋，我今天一定要好好教训你。库拉皮卡升华三，好，继续吧。这回关了，因为猎人的系列角色像库拉皮卡这个抽卡的，你一定要升华到第四个全升华才能使用猎能力，
然后快皮卡还硬能力发动的话是引，引的话可以无视敌方的防御力哈，这算是非常好用的一个技能。古拉皮卡跟上命剑高山，这想采摘千年果实，不然遭到男女二人阻，然后这两人各方的内讧，互相打起来。但一找到空隙，又攻击库拉皮卡，三人就像开始混战。哎，被卷入这奇怪的纷争里呢，还要打、啊？你到什么时候可以回去啊，库拉皮卡？应该两关吧？还没打完吗？我肚子好饿。两关。想个洗个技能欸，哇，哇，这么痛，嗯，他同时复活，哇，又没有了。很讨厌。因为我不能一次攻击太多哦。OK， 不然怕一下把他打死。好，再来是右边这一只。这样会过吗？自身攻击四倍，应该可以啊。再洗一下，好，带走。这香味，果实要成熟了，不赶快摘下来会烂掉的。这应该是要弄开库拉皮卡的技能，把它全部转掉。然后我没有公主。嗯，啊，有了。好，过了。这两个动作开始吃完起来。
趁现在。两位，请你们听听，这样打下去谁也得不到好处，不如把果实一分为二吧。啊，就这样，库拉皮卡的故事就结束了。那他有没有回去啊？你要一片片可以吗？假如是这样，就早点说哦。于是苍生停战，向日葵摘一下果实，用手把果实掰开，顿时浓郁甜味扑面而来。向日葵迫不及待拿起半片果实，大啖咬下，不消两三下便吃光，但还意犹未尽，舔起指缝间的汁液，太美味了，真是齿颊留香，妙不可言。哦，你还不吃吗？是不想吃吗？那不如给我啊！啊，好痛，柯磊，你干嘛打我？不要这么贪吃。啊哈，你们两位感情真好呢。嗯，虽然克雷很烦，但确实帮了我不少忙。对了，不如你也加入我们，一起吃片与之间的美食吧。这个很遗憾，我不能加入你们。诶，为什么？和我们一起一定很开心哦。我有不得不完成的事情要做。女团还有同胞的眼睛，我一定会拿回来。可是，向日葵，看来背负了非常沉重的事物，你不要再任性了。克雷和库拉皮卡交换一个眼神之后，三人一起下山，并在山下处话别。库拉皮卡留守在山下，默默地看着那两人的身影消失。我完成任务了，风头。哦，被你发现了，不过千年才结一次的果实，从远处便闻到那香气，确实是珍贵的美食。来，我们一起吃。库拉皮卡接过风头递过来果实，放进口里，咬下果实，瞬间那一盐郁的甜味在口腔内扩散，让他动容不已。这时，风头扬手一阵。一个魔法阵自库拉皮卡脚下冒出，下一刻库拉皮卡的身影消失。回到原本世界的库拉皮卡忘记了在神魔世界所发生的事，仅记得那让他回味的香甜滋味。啊，就这样。重点是果实。好，那么库拉皮卡升华到这边结束了。那休明天会有影片的所要放的图片，按个订阅，右下角的订阅按钮跟铃铛记得打开，这样子更新影片之后，你就会收到通知的。谢谢大家这集的收看，谢谢，拜拜。